设定背景底色。PhotoWall 它预设的这一个背景底色呢，是这个灰色的一个渐层的状态。那我们的把滑鼠移到角落的地方，它会出现一个调色盘。好，那这个调色盘呢，就可以让我们很轻松的去选择自己要的这个颜色。那它会分成两个部分啊，一个呢是这个所谓的明亮度的部分，好，那另外呢就是这个区块呢，就是可以去选择我们所喜好的这个颜色。那上方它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调整的调色盘，在下面呢，也会出现一个同样的一个状况。好，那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一个功能，做出一个不同颜色的一个渐层的一种效果。那当然，如果我们要一个纯粹的一个底色啊，例如呢，我们就是要单一某一种颜色的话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的这个明亮度呢，都把它调到同一个一个明亮度之后，再去选择相同的一个颜色，那么我们所调出来的啊，就会是一个纯粹的一个底色。好，那当然这个部分呢，就是依照我们自己的喜好，可以去做不同的一个调整。